我们经常说学佛人要有智慧，有些人呢学的时间长了，为什么会学得非常的放逸和散漫呢？自觉的这个定力就不够了。我们说学佛人，因为人在五欲六尘当中放逸呢，就是不够精进，不够努力有时候也会有。但随着你修行的深入你的定力会不断的提高，然后呢你慢慢的会消失你的这个懒惰所以过去呢我们经常讲有时候下雨有时候你看见下雨了，你觉得它是不好的事情，但是下雨能洗净我们这个浮躁的喧闹的这种城市灰尘的尘然后让你的心态慢慢的宁静下来，抓住自己放逸的心态，然后呢要自己好好的修止观也就是说修止观就是说我们说不要再去看人间的那些杂物杂念呢，让自己在欲望当中呢慢慢的破除散漫之心虚妄呢就慢慢就会破灭。所以实际上在《墨合止观经》当中也讲到，这个大雨能淹消沉，大定能静狂欲，只能破散虚妄灭意。实际上这讲的什么呢？这就是告诉我们人生你怎么样能够破除自己的虚妄，破除自己的迷惑，破除自己的颠倒。因为你一个人不能把心态宁静下来，你慢慢会狂勃放逸。你没有定力的人，你不能在浮躁喧闹的这种世界当中，不能洗净自己的心，你不能破除自己散漫之心。所以心态非常重要，因为我们在这个虚幻的世界当中我们根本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所以希望大家能够懂得一个道理，每个人实际上都在这个世界当中抓狂，经常觉得自己为什么整天的问自己为什么。实际上你懂得因缘，你懂得果报，你还要问什么干嘛？在这个世界上一切都是缘分，一切都是缘分，你要慢慢的懂得缘分怎么来怎么去，为什么。所以在佛法当中要用止观来消除自己的烦恼心。一个人不能把心态宁静下来，你慢慢会狂勃放逸。你没有定力的人，你不能在浮躁喧闹的这种世界当中，不能洗净自己的心，你不能破除自己散漫之心。所以心态非常重要。